来，来，来，来来，来哦！来来来，来，来来，来来，来来来，来。啊，过来了，过来了。来来，来来，那他们会不会冲出去马路啊？不会吧？来来，来，来，来。哎，过来，不要走出去。没关系，天哪！啊，送你们。哎，进来。哦，扣油，吓到。啊？没有啦，我们家的公羊啦，在后面。哦。我叫我先生说喊他名字。你们每一只都有取名字？没有，小一点的。哦。那只是唯一的公羊，叫帅哥。这一只哦。没有，这只黄色叫乖乖。乖乖哦。他小时候生出来，他妈妈年龄很大，年龄很大，不理他，他慢慢跟在后面，所以我们取乖乖。啊，怎么会只有那只是黄色的？啊？怎么会？因为他的上一代那个我有一只公羊是黄色的。哦。他隔代那个。哦。他们是有些有怀孕，对不对？看有些怀孕。哦。阿母的黄圈圈，我跟你讲，就是生过的母羊，那还有2、3只还没生。哦。我们自己做记号嘛。做记号。黄色啊。哦。是生过的母羊啊。你刚刚在那边照，我以为是要偷羊，因为昨天有人说要偷羊，对我。偷羊？偷羊干嘛？偷羊卖啊。啊？哎呀，像这样大的一只可以卖1万多块啊。那真的假的？我曾经有一次啊，怎样讲？我在这边住，我先生在那边住，有没有？有一个人像那个小偷这样爬进去要偷。那个听说哈，听人家讲是说，他都用10字弓射死羊，抓去杀，他到菜市场卖的话，不用本钱呐。因为我那个宰羊的那个人没有几个嘛，跟我们讲，他说10字弓射。所以你们真的有被偷过，对不对？没有被偷，没有被偷过啦。还是昨天我们去西滨那边有没有？刚好我们在照顾我儿子，刚好要找我们在旁边，听到有2个男生在讲。他故意当成说那个观光客啦，听他们在讲说要偷羊，说要怎么偷羊嘿。真的。因为你偷的话，他不用本钱呐。对啊，直接拉一只就走了。那最起码他卖个6、7千也好。羊肉不便宜啊。肉羊比较便宜，我们这是土羊。你们真的不会怕那种走出去哦？会啊，我在看啊，所以要看着啊。感觉。